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橘抓宠物播报。大自然是非常残酷的，每天都有成千上万的动物被猎杀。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不够、中途疲软、阴茎短小、虚汗、阴囊潮湿、肾虚引起的腰酸背痛等男性问题，可添加中医老师微信8783400中药秘方调理，对症下药。记住中医老师问诊微信8783400，海内外患者朋友皆可免费咨询。这一幕非常的害怕，想都没有想，直接冲着蜥蜴而去，并张开自己的双翅，不断的攻击蜥蜴，想让蜥蜴知难而退。然而蜥蜴当然不肯放过这样的好机会，也是不断的对鸟妈妈发起了攻击。所幸的是，鸟妈妈们都成功的躲开了。最后，蜥蜴见占不到便宜，只能灰溜溜的离开了。对此，很多网友表示，这条鱼该不会是在晒太阳吧？你们觉得呢？